iPhone 电池效率低于80%，不换昂贵的官方电池，优惠弹仓怎么办呢？这台苹果13电池效率已经达到了72%。粉丝朋友说，最近总出现卡顿，而且电池续航能力也很差了。他带着这些疑问去到了 iPhone 的官方售后，售后给到的答案是换一块电池就好了，价格优惠完是700多。粉丝说这台征战了3年的苹果13，发个700多的价格实在接受不了。于是他在抖音上找到了我们急修匠，全国1000多家门店。我们给出的方案是选择移植一块高容量的电芯，刚好现在有活动，100多块钱就可以把续航拉满。移植后可以正常查看电池效率，手机也不会卡顿，电池续航能力能明显感觉到提升。点开左下角，找到你对应的手机型号，到你附近的门店面对面维修。维修过程跟视频一样解压。下面是这台苹果13的精细化换电芯过程，苹果用户点个关注，慢慢欣赏。如果你遇到的话，在前期要好，永远的尽量希望做好。